不跟喜剧剧场。哎，阿姨你好，我是糖糖，我妈妈准备带我去淄博试烧烤了，她怕她自己吃起来找不到我了，不仅让我问问你，咱们那边有没有帮忙带孩子的？我妈妈还说了，这身高185，有8块你附近的小哥哥才可以哟。如果有，就联系我妈妈。如果没有，我一会儿再来问一下。是姐姐，那个烤肠怎么样？两个。给妈妈一个。啊、我要三个。我给妈妈一个。给我，给妈一个，给我一个。小姐姐，你这么好的，你有男朋友了吗？那你跟交把劲吧，那些男人这么眼光，我跟你多好看了。烤肠好了，谢谢。祝你早日脱单哟。老板。我妈妈要煮那两只鸡，收拾好了吗？收拾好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我妈妈还在家睡大觉。你脸怎么那么红？一天了，我难得不早，可以抽奖了。还有一天有3顿饭，我会留2顿饭。阿姨，3年了，我都不知道还有1顿饭都叫早饭呀。哎呦我的妈！金阿姨，不玩会儿了，不玩。去找妈妈要个苹果。你礼貌吗？慢着点骑啊，摇得我头昏脑胀的。老板，一个是别的还是钱的？钱的。可以尝。不带钱吗？免费品尝，不要钱，不要钱。杀！要个大点的，要个小点的。要大点的。吃的时候你应该说什么？说你还有吗？我妈妈也想吃。走吧，赶紧拿着。姥姥，那你快管管你闺女吧，这么大个人了还叛逆。谁嘛叛逆了？上次好几天人了，天天熬夜，家里的饭也不吃，就吃外面吃烧烤。外面多冷的天呀，中午也不穿，就穿个裙子。还以为这个姐姐是个小闺女呢，真不让人生气。好，我刷刷她。